这是全国只有海南才能吃到的美食。为了这口美味，有人甚至半夜起床来吃。4点56，因为想着吃完再睡，不吃就会睡不着。吃过的人都对它有极高的评价。在内地吃不到的味道，可以在这里吃，感觉捡到宝一样的。海南地处热带季风气候，丰富的水资源孕育了多种海鲜贝类。便利的地理条件使海鲜成为人们日常餐桌的常客。新鲜蛤蜊捕捞上岸，要加紧送往各大海鲜市场。凌晨4点，晴姐来市场采买当天使用的食材。新鲜的食材是保证口味的关键，因此晴姐从不用隔夜海鲜。在众多食材中，沙虫无疑是最抢手的海货。沙虫退潮之后隐匿在滩涂深处，阿姨们都会带着工具结伴去挖沙虫。汤是海鲜意面的灵魂，加入鸡骨架和猪腿骨熬煮，汤汁澄亮鲜美。配料多种多样，食客可以随心搭配，然后一同投入锅中。随后打上一个鸡蛋和青菜，意面正式登场。一口下去，虾肉鲜甜，沙虫脆爽，在鲜美的汤汁中饱含着大海的风味。一勺炸得酥脆的蒜头油，为海鲜意面增添了浓郁的焦香，入口瞬间鲜美席卷整个口腔。连汤带肉一起吃个干净，简直不要太美味了。